这也太香了，死死的扒着，浅尝一口，不让吃看着总行了吧？再舔一口，还怪香的嘞，一会儿就给吃了。要忍住，要抵住诱惑，忍耐不仅是克制，更是一种超越自我的修炼。吃不起还躲不起吗？到底要不要人家吃吗？不吃就不吃，哼，生气了，哄不好的那种。你让我吃就，我就舔一口，哎，我就不吃。那吃吧。急死你！让你一开始不给我吃，小周我也是有脾气的，就这玩意儿，我不馋，一点都不馋，是你塞我嘴里的啊，可不是我要的哟。哎呀，可真香！